泄慢，身体毒素多是减肥的重大阻碍。人的肠道有8到10米长，每3到4厘米就会有一个小褶皱。如果宿便不排，毒素就会在体内堆积，影响代谢，皮肤也会变差，减肥也就变得更困难啦。排毒方法来了，划重点，赶紧小心心收藏起来吧。早上空腹喝一杯温水，加快代谢。清长期的饮食宜清淡，蔬菜可以多吃一些，芹菜、海带、菠菜、木耳等。水果可以多吃一些，柠檬、苹果、橘子等，还可以适当增加一些运动量。想要效果更好的话，还可以吃一些有促代谢功能的营养餐，来帮助我们排毒。等你便便不臭了，也就意味着你的排毒成功啦。